今天是10月13号，收盘了，我们来看一下券商。券商今天收了一根缩量的假阴线，那么这个假阴线是啥意思呢？是正常的一个调整，还是下跌的一个新的开始？还有啊，券商这个位置到底该如何去应对？今天盘面表现比较好的那些个股能否成为接下来市场的带头大哥？如果大家对券商板块把握不住的，券商板块看不懂的，仔细听。其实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分时图啊，会有意思啊。在这个位置直接就低开，对吧？昨天一个直接拉，今天就低开。那么低开后啊，整个一个上午都是属于一个绿盘的状态。当然啊，下午和中午这个时候出现两波的拉升，这两波的拉升啊，它盘中啊拉到了一个红盘的位置啊。但是大家看没有，下午它又跳水了，什么意思？说白了啊，大家看啊，券商在这个拉的过程中，它这个里是放了点量，然后大家看第二波在这个位置拉的时候，这里量放出来没有？事实证明第二波拉的时候量能没放出来。如果你是对分时图这个方向把握比较准的，或者说你是技术相对来说啊比较好的朋友，你就应该知道这个位置是什么位置，这个位置是应该要回落的位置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啊，下午的这一个调整，这一个下跌就是正常的表现。好，那我们来回到 K 线，大家看啊，K 线昨天一个大阳线放了点量，今天直接收了一根假阳线。那么这个假阳线是什么意思？我倒是认为是一个正常的调整，券商在这个位置连续大阳的可能性是比较小的。但是我在这个位置啊出现一个假阳调整下，一个小阳调整下，我觉得很正常。那么今天这个位置其实该怎么去应对呢？刚才有朋友跟我说啊，今天全都割掉了，那么这个位置你觉得割是合理的还是不合理的啊？朋友们啊，如果你对券商也是感到迷茫的，我告诉你啊，今天在这个位置割是肯定不合理的。为什么这么说啊？我们来看啊，前面这一轮券商反弹的话，券商反弹它是不是出现底部多个长阳的一个信号的一个印证啊，然后在这里再次走出一个强势的一个上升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啊，今天这个券商这个阳线，这个位置的阳线跟这里的阳线是不是有一种是吧似曾相似的感觉？那这里的话它弱的话可能在这个位置红盘震荡几天，收出小阴小阳啊几天，但要是强势的话，它会不会在这里拉出一根大阳线，出现一个放量上涨呢？大家觉得有没有这可能？我觉得倒是有这可能。但如果是这种走势的话，大家看一下，这里不就是一个多方炮的走势吗？那么多方炮是什么？是进攻的表现。那如果说你在这个位置割掉了，明天出现一个放量进攻的走势，你该怎么办？你要不要追高？如果你不追的话，它继续反弹，你该怎么办？其实这就涉及到了一个技术面的一个买卖点的一个问题啊，一个进场时机的问题。其实说白了，说进场时机可能在这一天啊，这一天是最佳的机会，但是这一天你们错过了，那么在昨天的这个低位也是机会，对吧？那错过这两个机会的话，今天其实是一个比较尴尬的位置。这个位置啊，如果你割掉肉啊，割掉肉啊，可能啊有些人会说我割掉了明天再回调，明天再跌啊我再接回来也可以啊，对，可以这么理解。但是它要是出现一个大阳线进攻呢，你该怎么办？说白了就是在这种时候不应该轻易的出手啊。也就是说我们可以看后期的一个方向，如果确立的话再出手也不迟。所以从技术方面来看，券商它这是一个底部区间，在这里就没必要太过的担心。后期往上反弹的一个走势，我倒是觉得啊，可能性会比较大。大家看一下前面是不是也是走出这种走势啊，对不对？一个大阳线拉起来，那你追不追？好，你一追，红盘震荡几天，那你怎么办？对吧？
这就是一个关键的一个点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个股啊。大家看个股的话，今天有多只票冲高，但是啊，涨停的票啊没有，大涨的票也没有。那如果说这一轮券商反弹的话，核心在哪里？我们就前排的这几只票做一个解读。其实说白了，大家看这几只票是作为一个带头大哥来冲的，国联证券今天冲高回落，但是在所有券商板块它是排第一位的。说真的，国联证券这个走势啊有点超预期。为什么？看这里，这里一个放量的大阴棒杀跌，其实因为它的一个重磅利空，但是它没有出现连续的走低，这里连续出现了几根阳线走强。那我们要注意啊，它现在已经吃掉了这一个阴棒的走势，那下一次再回踩的话，回到低点的话，也就是前期的这个低点附近，我倒是觉得它这个底部的这个一个支撑位啊越来越强啊，所以大家是可以考虑是做一个什么是吧低位的一个博弈，对不对？但是现在追高就不用去了。为什么？它今天啊再反的话，大家看已经到了这个关键的点位，不排除往下再次调整，对不对？如果它再往下调整的话，你想想啊，你在高位追是不是高位站岗了？再加上上方20啊30啊60啊这里有多个均价的压制，多个均价压制啊，是吧？随时都有可能冲高回落被打吗？大家觉得是不是？好，除了国联，今天的哈投也是冲高回落。哈投这个票我在前面几天也跟大家讲过啊，大家看它在这里出现了一个底部的三连阳。那么这个三连阳什么意思？其实这三连阳啊它没放量，看这里，对不对？量能是有所欠缺的，所以这里是一个超跌反弹，并不是反转。朋友们啊注意啊，哈投股份这个位置只是一个超跌反弹，还有它并没有确立它的一个底部，没有出现放量的中长阳，它的底部不扎实，不排除再次下跌印证这个低点的一个走势。如果它再次下跌印证这个低点的话，那反而是机会。现在的话参与啊追高还维持上涨，可能说你这个位置啊你说到底了吗？这个是底部吗？还维持上涨。后期啊它可能会存在冲高的预期，但是冲高回落的概率啊相对来说偏大，再加上上方20这里有60均价线的压制，随时都有可能冲高回落，大家觉得是不是？所以啊这个时候就是一个弱反，要注意。中国银河又涨了，中国银河今天其实是五连阳了，朋友们啊，在大盘这种啊情况下，它出现了五连阳，可以说是难能可贵啊。大家看啊，大盘是连续三天收阳，虽然说今天是一个假阳啊，但是中国银河却实现了五连阳。从技术方面来说啊，中国银河这个位置唯一欠缺的是这个量能，这个量能欠缺一点。但是到了这个时候该怎么办？我们来看一下它一个 K 线的位置，它的底部是不是在不断的抬高啊？前面这是8.2的底，这里再加到这里，它底部在抬高。当然啊，目标不变，上方的压力还是不变，对吧？这个位置是强压力位，我这么一说大家能够理解啊。底部抬高，那么这个到了上方的强压力位附近，大家就需要谨慎了。它一旦到了这个压力位过不去，回踩的概率是比较大的，对不对？那么大家到这个时候你追高是不是要谨慎呢？当然啊，也有一种可能是什么呢？是在这个位置出现了一个放量的中长阳，哎，我突破了底部的这个压力区间，那么我是不是进入了一个大反弹阶段？也有这个可能性。所以大家要做好两手准备啊，手中就是说什么有票的朋友们啊，冲到这个位置，对不对？你可以考虑是吧，是不是先落袋为安呢？没票的那一旦突破过以后，它是不是走出一个新周期啊？说白了啊，这种票参与的话，尤其是没票的去追高的话要谨慎，因为它本身属于一个前期的一个底部压力区间，所以啊你去参与的话，一旦做错，不就是追高，不就是冲高回落的一个站岗的角色吗？大家觉得是不是？
当然这个票它短期连续走强啊，然后资金关注度比较高，后期它有机会啊走出一波强势的一个反弹。为什么这么说？看这里，它的指标 MACD 值出现了一个零轴上的金叉，这是一个好现象啊，还是好，然后是一个转强的信号。后期啊，大家啊，如果有低点，还是可以考虑的一个低位的。这几只票是今天表现比较好的啊，人气比较旺的。除了这几只票，那哪些还值得留意和关注呢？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前期的核心票、龙头票，比如说光大啊，光大这个票大家看啊，近期在这里出现了一个底部的一个震荡，它没出放量，没出放量，但是这个位置企稳了吗？其实说企稳还为是上涨，但我觉得这个位置要留意。它如果说啊，在这个位置连续红盘震荡的话，再加上整个板块要是回暖啊，券商板块要回暖的话，它有没有机会来一波大阳线直接进攻呢？大家觉得有没有呢？我觉得有啊。所以啊，这里我们要谨防它出现一个大阳线放量突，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一个放量的从阳中长阳突破所有的均价线，那它是不是一周啊一个新周期又开始了呢？其实大家看前面这个位置出现一个放量长阳，它这里也反弹了一下，这里如果出现一个放量长阳，是不是也会反弹一下呢？还是有这个预期的。所以啊，大家记住啊，逢低的情况下可以去考虑，但是在盘中出现急拉啊，尤其是这个量能跟不上去的时候，千万要忍住手不要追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去追高的话，上面有多个均价线的压制，一旦量能跟不上去，冲高回落就是一个长上影，对不对？长上影的话，那你去追高不就是高位站岗了吗？那第二天再来一个低开按钮，不就是被套住的吗？不就是要你割肉吗？所以大家还是要注意这个节奏啊。这个票股性很活跃，但是目前是整体偏弱，量能不足，那追高就要谨慎，这种只适合做潜伏，大家觉得是不是？从今天券商板块这些人气票来看，表现一般啊，所以大家在操作的时候还是要拼谨慎。当然也有一些走出了一些强势的信号，那究竟谁会成为接下来市场的焦点呢？大家觉得？好，这一期的视频我们到这里就结束了。